最近杨幂和刘恺威离婚一事，在娱乐圈儿可谓是闹得沸沸扬扬。两人刚在一起的时候，被大家称为娱乐圈儿的金童玉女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这段被大家看好的婚姻也只维持了四年而已。在杨幂跟刘恺威结婚以后，刘恺威的露面次数明显减少了，而杨幂却频繁地出现在大众面前。有媒体称刘恺威是因为女儿的原因才减少了工作量，两人真正离婚的原因是杨幂对家庭照顾不到造成的。还有媒体称是因为之前刘恺威与王鸥的事情造成的，说是没有一个女人能理解自己的老公跟别的女人不清不楚的。在杨幂和刘恺威宣布离婚之后，王鸥也受到了大部分网友的关注。近日有媒体爆出王鸥现身机场的照片，而照片中王鸥的手机壳却引起了网友的关注，手机壳上的人物是易烊千玺。有网友评论称，这是要搞什么，难道是为了避嫌？还有网友评论，王鸥真有手段。